你若是马祖，你就做生娘。啊，你就是土地婆。说大洋游侠，我连国语拢听无清楚，这上困难是我国语无标准呀。你的温柔，你的可爱，咱就不要紧啦。不是诶，碰到阮足成咧助念的呢。你的温柔，你的可爱，你的好画山，画水，画玲珑。欢迎节目主持人彭恰恰。感谢，欢迎大家做回来。今仔大家以后就坐好在。欢迎咱全球咱华人吼收看咱上较有气质的电视台叫公共电视台，上怪好看的节目画山画水画玲珑，我是大家好厝边蹦恰恰。感谢。今仔敢若涂骹小可动起病。所以我想到一句这个话啦，吼，君子不重食不为，所以体重啦较重的人莫烦恼。哎呀，完全袂烦恼。较重人代表讲咱就是徛了真在北。哎呀，看起来敢若威风凛凛、杀气腾腾，无人敢甲你欺负。是啦。好，节目开始进行来介绍咱的第一文专家陈安珠老师。画山画水画玲珑，演技厉害摕金奖。大家好，我是安祖老师，欢迎收看咱的节目。大家成功就是我上大的快乐。演技精彩摕金奖，真正厉害。两位拢是金字辈人物，真的。但两位今仔日也袂孤单啦吼，因为阮学院内底一个就甲恁有病。哎，我甲你讲，之前我看你节目，我想讲奇怪，我唔捌去落过，哪有我咧？所以我是啦，哎是啊，你知我唔捌去见这个节目咧。你较含，因为阮母也是传互我讲，你有去上这个节目袂歹哦。我无去啦，我爱陪来咧。咱今小改变的，你来食好不？你以后来食。我以后来。你先小改者。今麦吗？无，今麦你出来才坐啊。哎，你这你知呢？袂，要紧。我知哦。足在今仔下加倒梯啊咧。我碰到这个画面做歹翕的哦。哦。报告有时就知你无？哎。好规个拢平安起来啊。中尊就是迄个主神啦。嘿。你若是马祖，你就做生娘。啊，你就是土地婆。今仔欢喜啦吼，来用迄个用本节目规定，用台语自我介绍。我是阿丁仔啦，今仔足欢喜来画山画水画玲珑，足欢喜真正来学习台语。嘿，希望我的台语会当搁较好，后边咧讲搁较顺正。咬。有啊。啊不，要讲啥？我爱你。你爱我无反对。最重点是你最近咧创啥货？有诶无诶咩吧？最近哦，共款啊，就是无用去运动，互家己的身体健康。咱就做哦。迄个运动应该无效吼。哎，你看袂出来哦。真正。目睭白好开好不好？你30几公斤呢？哇。系啊。你无代无志减啊，这是要。哎，伊的腰即摆是安尼18寸。哦，互你看一下啦。真，伊真正腰真正。你迄叫腰哦。哇，啊你咪腰，你看无？差就多。是有瘦呢。有呢，目睭白好开。有啦，有白开啦。有啊，开啊。有啦。无咧嘛。最近无用啥物？拍戏，同款是拍戏。有。系啊。拍对一出，拍啥？名。朋友迄台。友台咪叫朋友迄台。哦，恁朋友真好呀，开电视台。朋友迄台。哦。好啦，就拍戏啊，最主要是运动，互家己健康。因为我嘛是有一天吼是和朋友咧行路，啊行咧开讲，我就感觉哦，我足喘的，要讲话搁迄个介喘。行路就喘啊。
因为哪行路哪开讲啊。有。嘿啊，你就感觉足喘，啊，我感觉安尼这样袂当。虽然我个健康，我的血压拢最正常，真的哦，真的。安尼有搞。嘿，所以我就决定讲，哦，我去运动。啊，你就搞啊？因为我血压伤悬啊，搞啊！哎，遐只大哥血压正常正高袂丢咧，你的啦，搞啦！即摆伊的时间啦。知啦，我知啦。你有感觉我足开讲，你不是讲开讲？啊，你有在世界足欢喜的。我即摆咧开讲，咱两个开，有咱两个讲一个单元来。哦，妹，我即摆讲。啊，做伙讲，咱做今仔开开讲。讲啦，你一个一个来，你咧好啦，好买啦。菜哦，今仔是啊啦，今菜市啊连菜市啊老师你要买菜无？恁三个解决就好，买个参落去。是啦是啦，哎，迄个，你拢演啥较济？你演车的啦，是演顺的啦过，水的啊。我拢摇无着。系啊，你来啊，看阮的面就知，阮拢演过水的啊。对对，因为我是甲迄个阿玲阿爸合作过，嗯对啊，咱两个无嘿，有嘿啊机会来啊啦。有机会啊。嘿，我特别拍戏啊，哦，你，较你想要出来啦，你想要意外？拖你惊。你要刷野衣啊？我顶回我要甲你都回来主席。甲你回信的啦。安娜，顶回电影吼，啊，请你演迄个为汤门有无？车汤哎呀门弄袂入去，啊，卖槟榔的，汤阿门，我车我演卖槟榔的。嘿，嘿，啊，迄个要甲人，迄个要槟榔互人，啊，结果开迄个。开汤啊汤仔门啊，哎，胖哥，你知无？我等于遮拢乌青呢。我想讲，为什么乌青？想要想讲，哦，可能因为我伤重，啊，因为迄汤啊，干那一撮尔，啊，我伤重底迄汤啊，顶所以等去拢乌青。你讲的迄台车四轮拢破呢，不要说野魔人怕，但他就是喜欢用灯的耶。这无礼貌，迄杜思梅创的啦。好啦，王律师我介绍，哎，大家好，我是钟欣玲。是啦，嗯，我虽然大颗，啊，毋过不掠水。哦，是哦，真的哦。啊，我虽然吼讲话自吼我，介绍，咪迄个保罗家己呢。我就自我介绍啊，我讲事实啊，你是咧爱哟。哦，啊吼，虽然大颗，啊，毋不掠水。吼，啊虽然吼，迄落虽然大颗，啊毋不掠有人缘吼，啊虽然大颗，啊毋不掠哦，就侪查甫介意安尼。现在假，假啦！啊，这种啊会使来上这个节目。其实，但是阮爸爸妈妈拢讲台语，我嘛甲因讲台语，啊，毋过较困难的台语我袂晓讲。你毋是生囝？我生两个啊，哦，哈，即马无啦。有一间阮食饭啊，有米寿啊，米寿。你高雄人哟，我恒春。有一件，对啊，差不多嘛，会讲有一件，嘿，米寿啊啦，啊，拢无啥的哦。伊啊，我啦，嘿，啊个杜思梅啦杜思梅啦，阮四个，啊啊，因翁来接阮。赛车来接阮，因为阮查某客人车。哦，佮食饱了后，你毋知？安尼，对啊，阮食饱了后，啊，行伫路边砸客人车，我逐个拢伫遐讲第一炸，我要去炸，伊讲伊后壁说，啊无叫阮翁来接阮了，因翁来。门拍开，看着阮，是的，就台北的哦。对啊，迄台车真软软。哦，特动，蛮是幸福噶。毋过因翁迄工总欢喜啊，因翁就介意阮即种的。哎对吼，嗯，查甫人无一定的，是我嘛介意有吧。对对哦，你莫搞我，你莫啊，你我无介意买。你足敢讲的呢？我讲伊，我讲老师啊。钦佩。好，两位今仔先鼓水，而且演技拢有够好的哈。来，那要互你，请你用一字形容你家己，你用对字。水，水变哪写来？这个是美字啊，食到真正袂歹，含人哎，你共款吼。写个袂快，真正吼，这美的，这美啊！水是安写吼，你会记得？我想讲是水迄个，读做水，我想讲是啉水迄我个水的另外水一个咧，嘿。水咧，无这个水叫做水。伫咧透洞。吼，啊，你会使请恁朋友来者，我看伊用对字形容家己，我要写，你袂使甲我笑。啊，一定笑的啊，哎呦，巧。跳，哎呦，来，老师你要读卡，要读巧。卡，拢会使啊。毋过若要形容伊，应该是这个囡仔足巧，哎，啊手路足卡。哎，哎，
所以有用伊无共所在啦。好，今仔为着要配合你的咱的主持人啊，你主持迄个囡仔儿童的节目，嘿，是好我即摆用迄个华语，啊你翻到台语，吼，好，来哦，来为你开始哦，嘿，好，我开始哦。来哦，这不简单哦，来，我说美味蟹堡，美味蟹堡的话，好食的金马堡，你的咪咪伫只翻嘛，咪咪咪咪嘛，我直接讲咪咪的呢。无来咱俩按美味蟹堡，哈，老师对吧？对啊，你讲咪咪，人真正听无呢。对啊所以讲好食的金马堡吼会。使啦，会使会。使啦吼。来，老师来考了来。厉害哦！我说海绵宝宝啊，我讲海绵宝宝，海绵宝宝，海绵宝宝，宝宝，你听个那宝宝宝肉还高好来，各手来给哦，来，我说派大星啊，我讲派大星呀，我说大洋游侠，我连讲起拢听无清楚。这上困难是我啊！讲你无标准哦。大洋游戏。大，你去讲一个。大洋游侠，大洋游侠，夹游侠，大夹洋有夹嘿。侠客夹哦客，夹大夹，哦，大夹，哦大洋夹来。大洋夹，我说海霸花，海霸棒，我说海霸棒，我讲海霸呀，海霸机，海霸机，海霸，这是真太欢了。海霸，海霸海霸棒，海霸棒，那是肮脏的手不是这种，啊，海霸狗，然后，哦，海霸狗，好来卡了来。我说求救海螺，救海狸，救救海嘞，救海嘞。海里救海狸，你也是无，你也较了解。好，我说缩小腰带，啊，你袂晓，咱无咧用。是中国塔我的讲。叫个叫大，我讲缩小腰带，小腰大，腰大，哦，缩小腰啊大，叫大是腰带是迄个松松紧带的。哦，有一条叫大，歌叫做粉红色的腰带，有无？哦，缩小腰带缩。小腰大。好，来，过来哦，过卡落去哦。来，我说瘙痒腰带，瘙痒腰带，就他个呀。鹿酱腰带，白酱白酱腰带，白象的腰带。白象白酱嘿。白酱，我说蟹堡王餐厅，我讲金宝王餐厅，金宝王，餐厅，金宝王。金宝王餐厅，哎，那边王来金宝王。迄里嘛人读做黑蒙黑嘛，哎黑宝王餐厅。黑猫你讲真的较奇怪，哦，金黑宝王较顺手。较顺啊。我来卡落哦。嘿嘿，来，我说超人儿童餐，我讲超人囡仔餐，囡仔餐，囡仔餐，哎呦超人囡仔餐。厉害啊！哪搞？哎哎，我说正坡正球，今天真的我吧？你无咧看迄就唔知影。我讲你问我要问啥，我嘛唔知，我无咧。你讲正坡正球，电波电球，感谢你讲电波电球，进坡进球啦，进波进球，这就难的啦。进波进啊，球，说那是归档就要念档，对不对？地当迄当是另外一字，无共你。不讲你你无讲无讲哦无，迄是迄是我叫地震，你无讲。哦，伊早汉调的河风地动仪，汉调有即个词啊，地动。地动，对地河动，风地动仪会记一个地动嘿，地动，就是咧测地动，咩来笑？老师，地动哦。地动，地因为档一般咱讲地震嘛，吼，到底正讲的台语咧讲地动是要安怎写？哦，哦，地地档嘞，啊叮当的叮嘞，叮叮当当，叮当，哦，叮当，有人读伊他们进总嘛，是是。进作着伊本鼻音吗？阮北音无共款，哦，今仔学真济啊，吼，过来，过卡落去啊，来。进走叮当，我说喝汽水凉帽，啊，喝汽
我都。汽我水。讲啉汽水凉无啊？哦，耶！我说飞天酷酷，我讲飞上天的界裤，飞上天的内裤，你也当穿外裤。飞上天的裤，飞上天的裤。对对。我说抽筋舞，我讲叫金舞。对啦。人讲抽筋就无简单，是讲抽筋哦。来，我说安心小坦坦啊，我讲安心小谈谈，地探小探探，小坦坦，小探探，小坦啊，细领摊啊。细领摊啊，因为囡仔讲话拢爱贴书啦，像吃奶奶、吃果果，还要贴书啦。小小探，去死死小！探嘛，喂，吵闹吃饭饭有无？囡仔拢会有啊，小探好探，来，这骨干困难哦。我说比奇堡好男人俱乐部，比基堡好查甫人，胡萝卜。厉害厉害，妹妹你讲。羞难啊！我说抓水母，这我会晓，真的。我讲掠梯，哎呦，搞呢，两掠梯，俩梯，梯，来我笑，厉害，掠梯，梯是啥？水母是梯。海蜇皮啊梯，哦，水母嘛对啦，嘛对。水母拢会使，毋过若一字，哦，中小姐厉害厉害，厉害，哦梯哦，来，拄只是简单的尔，哎。什么困难才开始呢？哦，哦。文白音，够文白音，文白音就是讲一句内底，即个讲字一个文音一个白音的读法。哇，哇。哦，我们班长也要示范，来，你快点，我也要示范。我说文白音呐，我讲人跳手的卡，人跳手机卡，哇，还是讲出去啊，吹音的，太厉害了。天气，我说文白音呐，哎，我讲我伫花莲种莲花，哦，花莲莲花，伊这叫做比比，你对顶桥，伊甲顶几几把做物件摕来用，伊花莲种莲花来这套，花莲莲花，不是港里吗？对啊，花我讲莲音嘛，吗？花莲北莲莲哦北花，哦花含花，哦，花莲莲花，花含花，我有找到一个。我说文白音呐，我讲心中若是叮当，人就爱振作。哇，这个心中有咧叮当，就要振作。对对对，你讲好啦。你这样跳啦，金主，真正写翘跳好跳，够困难呢。 ，OK 吗？我我说文白音呐，诶，我今仔日喷香水，喷香香去徛夜香拜拜。哦，啊，你会当无？喷香水去夜香拜拜，嘿，水无共你厉啦，害呢。芳甲香无共你，啊，无共伊，味拢香吗？毋芳咱是芳点，毋过伊的香是香，迄是芳无共你。混风的风，对，但是伊敢算做熬的啦，免讲互伊啦。厉害厉害。我下摆无爱来。够困难。我说文白音呐，哎，我讲九天玄女爱食高亢，九天神，九甲九，九天玄女爱食高亢，九天玄女毋是拜寿的嘛？头头啊食好啊，歹食势歹势，高亢，好厉害。我说文白音呐，马英九秀美。马英九秀美，厉害！你若知秀美，真的吗？真正我唔知，创作啦，创作。哎，先我唔秀，知。袂歹。我说文白音呐，我好奇，你是不是好人？哦，好奇，好哎奇，好奇，好奇，你是不是好人？厉害厉害，啦。啊，袂着你的卖烦恼。我说文白音呐，我10點行伫十全路什么意思？ ，10點先行伫十全路。哦，10點加二十轉咯。 10點行20轉我咯。会再讲1點到9點，我嚟再講到1點哦。無行過就行過，袂使講。這兩個
下面拢充满着安尼，真痛苦表情，我先给你跳过好啊。你人真好。我说文白音呐，我讲我的头毛是一支毛，真济毛。头毛真济毛，毛甲毛。嘿，伊收掉，伊收掉。我说文白音。我讲咱无用见面就莫见怪。见甲见，水水见面见怪高。见面见见怪哦，讲日字啊。哦，你我冇看他不会。哎，老师音乐停了。我说文白音啊，去西门町吃西龟。假西龟。去西门町吃西龟。歹势，迄个西哦，应该是一个借字啦，应该去西边的西门町安尼。哦，迄西是一个借字啦。哦，真的哦。你嘛当去线西买西装，一个西一个西安尼较好。是算是地名啊，地名啦，地名。嘿啊，塞哦，塞。算是吃西龟，哦，算线西买西西装，安尼较有文白。西迄算一个借字啦，哦，因为是西方过来过去啦，所以甲借者安尼。刷落来。这边刷了啦。哦，马上讲手力讲了，好，无你讲 Q 一下预备开始，你讲 Q 一。请。手力讲了好。一款搞心啊！迄厝啊，从安尼乱七八糟，按了好你家在，你母啊，哦，足久来足拍拼的，气死我！安尼每工听甲要死，真正是。叮当叮当，哎妈，阮等来啊！阮等来啊我带两个女同学。哎，阿姨好。妈你好，阿妹啦。阿姨你好啦。啥物时阵你叫我妈妈？无啦，阿妹我就啦。是第一摆看到你吼，我就感觉就有亲切感的呢。哎，哥你也哦，你是介意这种干妈妈赶快呢？哦是哦，哦有啦，有是咱兜的人啦。啊，你安尼带你去好好处理，啊不是啦，送我佚佗一下啦，吼，应该人去佚佗。咱来去阮爸的房间，食金蕉唱歌，啊，实在是哦，啊，饲这我婴啊，真忝啦，哎呦喂，啊。我有锁匙，我试电铃。阿妹啊，你转来啊哦！哎啦来啦，西装来啦，我来脱。哎呦，我安尼规工哦好，安尼够忝的啦。阮的头家啊，干嘛做头家咧？安尼，规工安啰里啰嗦念规工安尼，我到即摆连食饭都无，有够烦，等下厝的真好。要是安尼，你人无爽快啊？要钱嘛啦？我不是一个好的家哦，我嘛不是一个好的查某人啊。你徛在讲，哎，你家己吐着，我吐无啥个。是什么代志啦？我吼做一件足恐怖的代志。这恐怖的代志，我伫那边惊，有比我较恐怖，我都不爱相信。你做你讲，天之下哦，袂生气哦。没，你讲，就是我甲你的弟冲歹去啊！你讲明明好你的，是要安怎食饭啦？迄两支会使乌饭，两支会使较健康。哦，你讲嘛对的哦。不是啦，这小看代志，你嘛咧，哎，无诶，哦，是兄弟尔。十箱了，我嘛是甲拗落去。安尼啊。猪当年搁买就有啊嘛。哎呦，你若在问春天遐有力就好啊！啊，无代志，所以你原谅我咯。哎呦，你小可代志尔嘛，莫哭。你是全世界上好的啊！安尼
甲你讲啦，嗯即间吼妈妈吼来咱兜啊住几工嘛，对无？啊伊讲即摆是讲吼。好，是恁妈妈，阮妈妈。阮妈妈，看身材你就知。阮妈妈吼来咱兜吼住几落工，啊伊讲吼想要去外口行行的啦，可能等下就转来啊吼。嗯。外口可能会试电铃。应该是张灯。哦，厉害哦！妈妈，你转来啊！你伫厝哦，哎呦，囝婿，嘿，啊你伫厝哦？我应该伫倒位。查囝啊，我今仔日吼整理吼，我就要转来啊。哦，啊无，安尼你我先来身躯啦。嘿，哦，洗洗手。阿母啊，即摆是安怎发生啥物代志啦？你家己爬起来，我吐你爬起来。安怎啦？我做一件真恐怖的代志。好，有偌恐怖？你讲我听看卖好唔好？其实吼，我迄天用无代志啊，想讲吼要你家你的衫穿了水出去，所以我就摕熨斗踮遐熨，结果无细意，家你的困裤熨破一大坑啊啦！要是我哪来有困裤的？啊，我是阿母啊，无要紧啦，你裤一领无啥物话，搁买就好啊，吼。囝婿，你人有够好的啦！你是全世界上好的囝婿来抱一个。是啊，你可能规工拢无食物件啊，巴肚小可痛，我来。真欢喜，你是久无扭裤的。我有什么代志？我唔是一个好的家，我嘛唔是一个好的查某啦。我知，啊唔是。我家己爬起来，你莫甲我吐，我知。我做一件足恐怖的代志，你巴肚痛，啊毋过我袂记买卫生纸。哦，我卫生纸。啊你。囝婿。阿母啊。我不是一个好的丈夫，我嘛是一个真好的查某人。安怎啦？母啊，我嘛家己爬起来就好啊。什么什么？你买便所？对啊。阮祖囝无甲你买卫生纸，是我无教好伊。毋过我无细意，甲马桶被放去啊！阿母啊，你也莫艰苦，阮找马桶放过来变。啊无你拢安怎便所？楼顶还有一间就好佳，我来楼顶个。楼顶已经嘛放去啊啦！什么？楼顶已经放去啊？无要紧，我来外口公共便所安尼就好。哦，阿囝啊，你人真好，你是全世界上好的阿婿。是讲好佳佳。是阿母啊，今日就要转去啊，转去了，咱厝内面应该有恢复正常啊啦。吼。这是安怎啦？两个人做一件足恐怖的代志。阿母啊，安某诶，无卫生纸就算啦，马桶放的拢无要紧，即摆是个偌恐怖的代志，啥物代志啦？就是我甲我的厝卖掉啊，我即马无法度转去啊。你有参加无？无伊卖啊，你无参加？无，你无签字？迄钱你摕一半，你搁无摕？我食去啊你！我两个食了啊！绝对母仔囝，真正是要害我狗行你骹尾。过第二句俗语，请了。你唔食啦？我来去便所好啦。
甲你救。啊，你嘛好，我要爬起来，对无？红姐，我迄落卫生纸无买，厝诶无卫生纸。卫生纸呢，不要紧啦，卫生纸小可代志，迄卫生纸不要紧咧，迄凊彩就别当者帮伊对无？哎，你哪会知啊？知来不要紧，阮兜定定咧帮。三楼的嘛帮你啊。对啊。不要紧，我咧外口讲个便所就好。哦。无代志，无代志，无代志。啊，你中午今仔要转去嘛吼？安尼应该出来就会恢复正常啊啦吼。你要甲厝卖掉嘛吼？丢啦，你嘛有我嘛吼？跟你讲，我知免讲，我拢了解，我唔调查好势，警察敲电话来讲，恁两个甲厝卖掉啊，所以你无要转去，对不对？你这对母仔真正是害我苦嘅，不是，害我交八上鸡哥尾，无啦，煞啦，煞啦，煞啦，哇，这么快！一个吞口秀。哎，哦，要不要紧？迄个烫口阮定咧做，好有享受的吼。都顺手的。迄是一回事，嘿即摆要考试啊，嘿，多讲两句。哎呦，你母仔囝的行为害我狗行泥骹尾，高行你卡狗位，行泥骹尾。惊烧。高价。第二句，哦，哎，这句话就是咧讲你哦。你要特别演较拄啊，碰过你这做成伫咧公车顶讲广告的感觉。迄是掠狗啦。第二句叫做狗爬上鸡高尾，做迄个情形赞成第一句的，请举手。狗行泥骹尾，高价你好来表示无正经。来，恁三个来，啱过来这边。哎，恁多一组呢？我是啊，啊，所以恁三个是经迄个高狗爬上鸡高尾，鸡哥尾。鸡高尾。嘿，我感觉就是八九头的意思，就是软头深骨，对，歹款。歹款，歹款，哎呦，软老师头深骨。第一句狗行泥骹尾，咱人是安尼哦，我的时候咱困的时阵骹拢爱直直对不对？有敢若人翘起了后，迄骹自然的下垂落去，所以咱这骹下垂就像啊狗安尼，所以狗行泥骹尾，就讲这人已经17两翘，已经死去啊，亡生的意思。嘿，啊若狗爬上鸡冠尾，伊爬鸡冠尾，这冠是文音嘛，啊若鼻是杆栏杆。栏杆较低，啊，鸡冠尾较悬。做办法的。啊，你爬到真崩啊，对。敢有所在通去去？无。所以变做像布地内底讲，文太师行到绝龙岭，进无步，退无路。所以这对母仔囝一直甲碰过创空，所以碰过应该是陷入迄种困境，所以应该是狗爬上鸡冠尾，才是正确的答案。高价你卡尾啦，嘿啊，搁大咧错个意思对啊。好，两句拢了解意思，来破声歌咧。吟诗作文选出嚟，这首台语诗叫做《相思题》，作者是韩婉女士。听起来看起来非常的文雅，吼。迄个江小姐，麻烦请你先念一遍。一喙。对你一见钟情，一嘴，想要化作目麦鱼，进入你的心房。这一杯对你刻骨铭心，想要化作蜜芳，偷偷啊采你的花芳。其实袂歹啊，这应该是啉吧？啉嘿啉，啉一杯，因为啉一喙，所以去啉一杯。尾啊，应该阁有啉一股，安尼愈来愈大。迄个阿丁啊，哈我会使麻烦你来写无？我来，请了。啉一杯。一嘴啦。哦，啉，反正我酒量较好啦。啉一喙，对你一见钟情，想要化作目尾鱼。收入你的心房，收入你的心房，啉一杯，对你刻
刻骨铭心，刻骨铭心。想要化作芳啊，蜜芳，想要化作蜜芳，偷偷啊采你的花芳。拍破啊！厉害厉害。把我的意思是，鱼尾纹。原为遮受你为遮啦，看会到外口受你到心肝内底安尼。要充满你的目睭拢是伊啦。是。另外吼，迄蜜芳，大家罔做参考，因为即马受华语的影响。其实咱华语的蜜蜂，咱台语叫做啥？芳芳。就亲像话写作过程当中嘛，讲迄老虎，伊甲写老虎。老虎，老虎是华语，毋过咱台语写做啥？虎。你若写老虎，变做是岁数较有啊。所以有时直接写，咱是建议啦，若会使是芳啦。你加了胖了哦，蜜芳。安尼你会使借我者，你徛遮，嘿。啊我用唱的，因为嫁人啊嘛，我送互你哦。歹势哦，想叫你要加较紧。啉一喙，对你坚强情，想要化作目飞机，收入你的心房。啉一杯，对你刻骨铭心。想要化作蜜芳，偷偷啊采你的花芳。后回再继续收看，为山为水为玲珑。哦，今日总是我了解我的名要安怎讲，啊，还有就是比如讲水，我一直想讲是水那个，结果发现唔是写起来，其实啊连起来拢无共款。啊，今日足欢喜的，原来啊台语歌嘛有伊的家己的调，对无？有抖音迄块才知，哦，原来这个音应该是管也写低，就是有美丽的所在呢。所以今日算学到这个，毋过碰过你小狗。啊，还有啊，你口嘛不太好疼哦，谢谢。今仔日真正学了足济，啊，哈嘛真正学了足优美的歌词，啊，碰过唱歌真正足感动的，因为伊的口盖好疼。我含伊演迄个剧嘛，感觉足趣味的，所以希望后边还有机会，可以来遮学足济优美的台语。多谢。